为了给母亲凑手术费，我接下了重金求子的小广告，没想到大美女却爬上了我的床。签了这份协议，20万的定金立马打到你的账户上。要是给我生个女儿的话，我给你转100万；要是生个儿子的话，300万立马打到你的账上。但是事情完成之后啊，你必须拿着钱马上离开海城，以后咱们各走各的路，怎么样？老板，你那老婆该不会是什么重型坦克吧？你小子还挺会挑三拣四的。哎呀呀！搞定了吗？这就是嫂子，宝贝儿啊！真的假的？身材这么正点？嘿，嘿，这小子想什么呢？我们只是让你做试管婴儿，你该不会是想玩你嫂子吧？不会，我怎么敢啊？哼哼，谅你也不敢。别废话，赶紧签字吧。好。哈哈哈哈！好了，那就去做体检吧。啊，还要体检？嗯，你们该不会是想嘎我腰子吧？你想什么呢？体检只是为了确认你的身体状态。那我们俩的孩子必须得是健健康康的优质基因。不过你放心，一切费用由我来承担，不会花你的钱。那行，老婆你慢点。上车。帕拉梅拉，男人的梦中情车。怎么样？喜欢吗？喜欢，只要能生出儿子，这辆车送的。老公，老婆，体检报告出来了。你这体检报告有点差呀。可能是我经常跑外卖，跑得累到了。你说你们这些年轻人真是挺不容易的。这样，我先把这20万给你转过去。至于调理身体，我给你安排一套别墅，你和你嫂子住去，让你嫂子啊好好的给你调理。老板，让我跟嫂子住一起，不太合适吧？有什么不合适的呀？那好，居然要跟一个大美女同居了。小子，我可警告，培养感情归培养感情，你要是敢越界玩你嫂子，或者有什么其他花花肠子的话，玩死我可有100种方式哦。当天，我和沈曼哥搬进了豪华大别墅。小王，坐。哎，小王，喝汤。从那以后，我简直过上了皇帝般的生活。每天，沈曼哥都会为我准备丰盛的补品。来，快吃。有时候我都会产生一种错觉，我们俩好像结婚了一样。除了不跟我睡觉，她简直就是一个完美的妻子。难道说白总满足不了她，他想跟我假戏真做？讨厌，你吓死人家了！可惜这种事只能想想。白总那么有钱，肯定是个大人物，他的女人我可不敢碰。嫂子，我吃好了。
放着我来收拾就好了呀。你啊，就好好休息，有了健康的身体，我们才能造出健康的小宝宝啊。嫂子，那我先去休息了。好。本来以为日子就会这么平静的过下去，但接下来的发展却超乎了我的意料。怎么这么热？哎呀，今天这是怎么了？难道是补过头了？狮王，这么晚了，嫂子还没睡。嫂子，小王啊，吓死我了！嫂子，你这是在干嘛？啊，我在准备明天的食材。真是太辛苦你了，我给你打下手。不用不用，这种精细活像你这样的大男人干不来的。切个菜谁不会啊？我天天在你们这儿吃你们的，住你们的，你就让我干。哎，小王，我最近研究了新的菜品呢，你要不帮我尝尝？看，尝尝。我自己来。味道怎么样？味道好极了，嫂子手艺真是。嘿，醒了？你醒了？我怎么睡在这里啊？你还说呢，昨天晚上你非要多喝几杯，结果自己却倒下了。是这样吗？我怎么不记得了？好像还真是有这么回事儿。没事儿，早餐做好了，快去吃吧。哎呦，小王，你怎么了？没烫着吧，小王？嫂子，没打稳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带你去换身衣服。你这些衣服呢，料子都不好，网上都说了，穿久了说不定还会伤身体呢。你大哥正好有一堆衣服，这不太合适吧？有什么不合适的呀？反正那堆衣服放在那儿不穿的话，也是浪费呀。走，我带你去换。来，试试看。嫂子，在这里啊？当然了，专家都说过，父母双方越熟悉，生出的孩子就会越健康。再说了，这也是你的工作内容之一。嫂子，我自己来。想不到你长得一般，身材还是挺好的呢。来，嫂子，我自己来。怎么嫌弃我？不是，我喜欢还来不及呢。那就老实点儿，别动。多好的鲜花呀，可惜插在牛粪上。看什么呢？嫂子，我不是故意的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
老公，老婆，天这么热，你捂这么厚的被子干什么呀？我感冒了，捂着被子好得快。啊！老婆，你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呀？别过来！老婆，你不舒服你倒是说呀，我好带你去。哎，小王呢？他去哪儿了？他说他上班去了。啊？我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休养期间不用去上班吗？啊，他说他一天闲不住，不工作就浑身不舒服。真的？啊，好吧。不过这个臭小子，他要是敢对你有什么歪心思的话，我把他给阉了。老公，你放心，你就算给他10个胆子，他也不敢。哼，那倒也是。老婆，那东西让他喝了吗？啊，放心吧，老公，我已经按照你说的去办了。啊。老婆，你怎么了？老婆，我感冒了，你快走吧，我怕传染给你。哦，那我走了啊。姓白的，你居然敢怀疑我！老婆，我错了，老婆。姓白的，我都没怀疑你不行，你居然敢怀疑我！你给我走！走！我错了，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好，我走。你好好养病啊，我过几天再来看你。老婆，你别生气了啊，老公是爱你的哦。OK， 拜拜。出来吧，他走了。老白走了，我们继续。我把他给阉了我！嫂子，我突然想起来，公司今天还有事，晚点让我过去一趟，我先走了。王凡，我一定要把你掌握在我的手中。王凡，这几天不见，你这身体是越来越虚了啊！我不虚，你才虚。你别嘴硬了，你照照镜子，这嘴唇都白了。那实在不行，你去医院看看吧，搞不好是肾虚啊！对。我怎么成这样了？哎，你是不是经常进那个不三不四的会所，染上病了吧你？听哥一句劝啊，这快活是一时的，要是染上病啊，后悔可是一辈子的。哎，对，别瞎说，我才不去那种地方。我不信，你一个臭屌丝，女朋友都没有，你能忍得住寂寞？哎，说不定啊，他全靠的是五姑娘呢。这小妞可真倔啊！要是能让我跟她共度良宵，就算少活10年，我也愿意呀。哼，好看吗？也就那样吧。不是你小子可真能吹牛啊！还就你这样的，就算跑断腿，人家看都不看你一眼。哎，老三，他好像朝着我们过来了。还真是啊，他该不会是看上我了吧？难道属于我的春天终于又来了吗？小王，你忘记带午餐了，没饿着吧？什么？谢谢啊，还麻烦你跑一趟。还跟我客气什么？先走了。你老实交代，你们到底什么关系？王凡，你该不会是为了装逼，花钱雇了个演员吧？我才不跟你俩一样无聊呢，是我室友。
啊！你吃的什么东西啊？像话吗？像话吗？王凡，你真该死！神经病吧？不跟你俩说了，上班去了。这位小伙，请留步。咋了？啥事赶紧说。我看你印堂发黑，怕是有血光之灾呀。你少胡说八道，信不信我把摊儿给你拆了？别着急嘛，我来问你，你最近是不是得了一笔意外之财，而且还有桃花运？你怎么知道？我所知道的还远不止这些呢。正所谓弃财从命，你现在是在拿自己的阳寿换取财富啊！听我一句劝，现在收手还来得及，如若不然，3日之内必有血光之灾呀！你放屁！我好端端一个大小伙子，怎么可能会有血光之灾？你再胡说八道，报警抓你了！这是一把刮骨刀啊！结束啊！嫂子，我回来了。今天也没跑多少单啊，怎么会这么疼啊？小王，累坏了吧？嫂子啊，给你做了点汤，暖暖身子。奇怪，嫂子怎么这么看着我？快喝，还是说要我喂？来，快喝。嫂子，你这汤是用什么做的？啊，这个嘛，你问这个做什么呀？我就是觉得很好喝，我也想试试。等我妈病好了，出了院，我也做给她尝尝。说了你也不懂，回头要是妈想喝，我做好了送给她就是。快喝，待会儿凉了就不好喝了。你这身体是越来越虚了，怕是有血光之灾呀！那药你给他吃了吗？还愣着干嘛？快喝！这汤我不喝。莫凡，你干什么？这可是我今天辛辛苦苦熬了一下午的。这活我不干了，1个月期，就算我当牛做马，也会还你们的。我看你发烧了吧？你胡说什么？我来这儿还不到1个月，我这身子就一天不如一天，肯定是你在汤里下了什么东西。嫂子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放了我吧。我就是一个臭送外卖的，我身上也没啥油水，你可不能害我呀。我看你真是烧糊涂了，我伤害你干嘛？你等着。你看，现在我也喝了，如果汤有问题，证明我也躲不过，这回总能证明我的清白了吧？真的没事？一碗汤而已，能有什么事啊？我看你就是苦日子过多了，有点虚不胜比，才会有些憔悴。嫂子，对不起啊，是我误会你了，都怪那个算命的死瞎子，非要说我有什么血光之灾。哼！少废！看来你这段时间啊，确实太累。嫂子，你这是干嘛？那我只有好好弥补你了。来就来！别管他，继续啊！嫂子，算了吧。怎么，你怕了？我有什么好怕的？只不过白老板给我那么多钱，我这么做不厚道。他这么做，最大的心愿就是要个孩子。我们是在帮他完成心愿，给他做善事呢。说的有道理过了这个村，就没这个店了。嫂子，我来。
老婆，打你电话怎么不接啊？你在家吗？老白可能走了，你们继续啊。你们56、57、58，你们俩这是白老板，你总算来了。大晚上的不睡觉，你干啥呢？白老板，是嫂子，嫂子还非让我锻炼。我这白天在外面跑外卖，回来还锻炼，我这小身板根本就扛不住。你赶紧劝劝嫂子，行了，就要给我累死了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老婆，你就体谅体谅人家小王嘛。你看人家小王也挺不容易的。我这不都是为了你啊！只有身体素质好，才能生出健康的宝宝。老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。你少来啊！上次的事都没找你算账。我这不是来给你道歉了吗？哎，老婆喜欢吗？啊？那我这次就勉为其难原谅你吧。哎呀，谢谢老婆原谅我。啊，那什么，我先睡觉去了，累死我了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还好我机智。嫂子，快数数！我说我。整栋大楼就这个房间我没进去过，每天还搞得神神秘秘。我进去一下，应该没什么事吧？我去！他们居然玩这么花！别闹，小王还在呢。他这会儿已经睡着了，怕什么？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我得赶紧走。小王听到了怎么办？听到了就听到了呗。我是你老公，你是我老婆，咱俩在一起睡觉，那还不是天经地义的事吗？这门怎么开着？哇，这也太刺激了吧！奇怪，门怎么是开着？老婆，哎呀，老公，哎呀，老婆，你也太懂我了吧！老婆，我来了！这么一朵鲜花就要被猪给拱了吗？不对呀，白老板不是那方面不行吗？怎么还能……老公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了陪他演戏，我演的好累呀。你这几天受委屈了，你再坚持几天，我把事情处理完之后，你就再也不用在他面前演戏了。他们原来一直在演我，难不成真要嘎我腰子？谁？难道是？哟，原来是我的手机在响啊！哎，喂，什么事儿啊？哎呀，这么点小事你们都办不成吗？行，我知道，我马上回来。哎呀，老婆，不好意思啊，刚才公司来电话说找我有急事，让我回去赶紧处理一下。去吧，什么都比我重要。哎呀，老婆你别生气嘛，我一定会好好补偿你的。老婆等着我哟，爱你哦。
没用的废物。要吓死我了！妈的，这夫妻两个没一个好人，都想着算计。不行，我不能坐以待毙，我得赶紧把妈的病治好。就算是我砸锅卖铁卖血，也得把欠的钱还上。小王，喝汤。嫂子，我今天还有点急事，我先走了啊。王凡，找你的。王凡，最新款的劳力士手表，戴上试试看。嫂子，怕是无福消受，我这山猪吃不了细糠，不配戴这贵的玩意儿，收回去吧。哎呀，都是自己人。再说了，以后你就是孩子的爸爸了，也该提提档次。我还是不要了，太贵重了。没事，你戴嘛。哎呀，真不了。没事，你戴。真不要了。你看，哎，没事，你戴嘛。哎，戴嘛。来，戴嘛。来。王凡，经理找你。知道了。嫂子，真不好意思，经理找我有事，我先去工作。去吧去吧。喂，他起疑心了，看来咱们得启动队伍。喂，是许芳的家属吗？病人病情突然加重，需要立刻动手术。好，我马上过去啊。大夫，大夫，我妈怎么样了？只要能救我妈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你老婆呀，已经把医药费交上了。我老婆？你小子还真是好福气，娶到这么一个孝顺的好老婆，以后可以好好珍惜啊。我什么时候有老婆了？妈，我给你吹吹。哎，嫂子，怎么是你？凡凡，你叫他什么？曼哥不是你媳妇儿吗？你怎么喊他嫂子？妈，他什么时候成你儿媳妇的？你妈才刚做完手术不久，你不想让她开心吗？妈，这个呢，是我和她的一点点小情趣哦。当着妈的面正经点。妈，这确实是我俩的一点小情趣，玩笑而已。妈懂，妈都懂。对了，这个点儿到你上班的时候了吧？我都来了，这我妈我照顾就行。妈，我先送她去上班啊。走。妈，拜拜。拜拜。小青，你干嘛呀？王凡，嫂子，你来照顾我妈，我真是很感谢你。不过这毕竟是我自己的家事，我不想太麻烦你，你先回去吧。行吧。要是阿姨有什么不舒服，记得随时叫我，我会好好配合的。王凡，林护士，你怎么跟杀人犯搞在一起？你说什么？他是杀人犯？他是杀人犯？对啊。不是啊，别闹了，他怎么可能会是杀人犯啊？你跟我来。你看，这是真的吗？这个沈曼哥可是出了名的黑化，一年结了8次婚，8个男人无一例外，新婚当晚都会暴毙，都上了很多头条。喝汤，尝尝。哎，快喝。好，
我的天，想不到他居然是这种人。可是我现在离不开他呀。我妈把他当成儿媳妇儿，我现在也需要这笔医药费。现在撕破脸，我妈的病怎么办？他就这么大的魅力，能让你这么专一？李护士，这是不是太近了？近吗？叫我名字。婉晴，你要干什么？我当然是要吃你。婉晴，这里是医院，你冷静点。其实我已经喜欢你很久了，像你这么憨厚孝顺的人，现在实在不好找。婉晴，可算找到你了！快，707病床的病人需要急救。好，我马上过去。王凡，晚上等着我。我该怎么办呀？怎么了？你瞧瞧你这么大人，也不小心点儿。看你这心不在焉的样子，怎么有心事儿啊？没事儿，妈，我能有啥事儿？还说没有？那个小护士是不是又找你了？我跟你说，你可得守住底线。曼哥可是个好姑娘，你可不能辜负人家，不能辜负人家。妈，我和曼哥不是你想的那样。怎么样？那你倒是说说，到底是哪样？哎呀，说了你也不懂。你儿子，我现在可是在水深火热里啊！谁？嘘，小声点儿，你也不想阿姨被吵醒吧？婉晴，你别这样。快走啊，这是医院！别动，就在这儿，没事的。凡凡，你，凡凡你，哎呀，这都几点了，你还不睡？我玩会儿游戏。别整天玩手机里的破游戏，又坑钱又害眼睛，早点睡啊。知道了，妈。儿子，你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啊？妈，我没事儿。还没事儿呢，你看脸都红了，你是不是发烧了？来，让妈看看。哎，妈，你别动。我只是给你测测体温。妈，你站住！妈，你站住！我好像真是感冒了，要不然你去药房给我取点药回来。好好，你等着啊，妈马上就回来，等着啊。那也不能这样啊！要是被我妈发现了怎么办？发现就发现呗，大不了就跟她说我是你女朋友，怎么不愿意啊？我不是那意思，你赶紧走吧，趁我妈还没回来，走吧。哎呀，你真是提上裤子不认人，呵呵，男人。嫂子，王凡，能回来一趟吗？家里好像断电了，外面好像有人在敲门，我一个人好害怕。什么？嫂子，你别急，我现在就回去。你干什么？我是在救你啊！她就是个黑寡妇，你回去会没命的。而且你不觉得奇怪吗？你妈刚生病住院，她就要联系你，重金求子。王凡，你是个成年人，能不能动点脑子？世界上哪有这么好的事儿？你就是个送外卖的，她能看上你啊？你就这么忍心丢下我不管？儿子，妈，儿子，你不要相信他，我都听见了。满哥现在有危险，满哥可是个好姑娘，我不会看走眼的，我相信我的眼光。就算他想要我的命，我也认了。而且，嫂子，嫂子，嫂子，你怎么才回来？我真的没
没事没事，有我在。嫂子，不是停电了吗？我不知道啊，你没回来的时候都没有电，你一回来就通电了，不是你修的吗？不是我着急回来找你，我就没管，可能是物业修的。啊，你回来就好，我好怕。好了，嫂子，你刚才在电话里说还有人敲门，我可能记错了吧，谢谢你，这么晚还来看我。你没事就好了。王凡，我对你那么好，你居然在外面偷吃！嫂子，我好像跟你没什么关系吧？我跟谁睡，你管得着吗？既然你那么喜欢跟别人睡，那老娘就成全你！嫂子，别这样！怎么，有那个贼心没那个贼胆，这不就是你想要的吗？不行，那什么，我现在很饿，能不能先让我吃点东西垫垫肚子？要不然没劲儿。厨房里有吃的，自己去扔。好嘞。啊，不会是白老板吧？怎么睡在这儿？啊，死人了！死人了！什么？怎么有具尸体啊？我还要问你呢，刚才不是只有你在家吗？你该不会怀疑是我杀的吧？王凡，你要相信我，不是我做的。嫂子，你先冷静下，别怕。王凡，你报警了？我没有啊。沈小姐，你涉嫌一桩谋杀案，跟我们回去调查一下。白老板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小王啊，谢谢你及时通知了我们，否则不知道有多少人要死在这个疯婆娘的手上。王凡，我对你那么好，你居然陷害我！我根本就不知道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哎呀，这废什么话呀！来，带走。等等，我有话要说，说完我会走的。王凡，我想问你，这段时间你有没有对我多过一丝真感情？你这个毒妇，你这个杀人犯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还在这胡言乱语？小王，千万不要被他色诱啊！他就是个不折不扣的杀人恶魔，他在利用你啊！海禅，到底谁才是个恶魔？心里没有数吗？王凡，有过。哎，小王你，好，有你这句话就足够。你走吧。奇怪，我心里怎么这么疼？难道我真的爱上他了？白老板，对不起啊，我刚才那么说，只是想让他走得好受一点。不过您交代我的事，怕是办不成了。但是请您放心，就算我砸锅卖铁，我也把钱还给您。哎呀，小王，你看看你说的都什么话？我知道你也是好心而已，但是生孩子这件事情，谁说办不成了？可白老板，嫂子她不是已经进去了吗？生孩子嘛，跟谁生不是生？那除了他沈曼哥，还有更优秀的人愿意跟你生呢。进来吧。是你？进来吧。婉婷，你怎么来了？还说呢，今天你就这样一走了之，我担心你出事儿才报警的，还好没事儿，不然啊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婉晴，谢谢啊，之前不好意思。哎，婉晴啊，是我专门为你妈请来的护工，她这个人非常有责任心，关键她喜欢你，还长得这么漂亮，你放着这么好的人不要，你非要什么黑寡妇啊？白老板，我这……哎呀，总之就一句话，生孩子嘛，跟谁生不是生啊？你们俩再去好好的相处，
我就不打扰你们了。这栋别墅就算我送给你们了，好好珍惜我给你的机会。我们是不是应该把白天没干完的事继续做完呢？还来？不是已经做过一次了吗？再说了，刚刚这里死过人，咱们俩在这儿做那事儿不吉利吧？那医院死的人还少吗？这有什么呀？再说了，那个大小伙子还怕这不成？我怕倒是不怕。那你就跟我来呀！准备好了吗？婉清，你第一次来这儿，你是怎么知道这个房间的？去死吧！好啊，幸好我早有准备，要不然被你得逞了。怎么回事啊？这都搞不定！对不起，白老板，真是个废物！白老板，你不是走了吗？毛凡，你躲不掉的，你就认命吧。白老板，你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好吧，反正你呢也是将死之人，不妨我就跟你说实话。我得了肾病，现在急需换肾，而你的肾刚好跟我配上了刑，所以我求求你做好事，你就把肾捐给我吧啊！果然是要嘎我腰子。不对，他这是跟嫂子有什么关系？他到底杀人没有？他当然没有杀人啦，都是我栽赃他的。谁让他爱我的事儿，让他在你的汤里面下药，好早点嘎你的腰子，他却一而再再而三的推脱坏我的好事儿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，只好出此下策。嫂子那么好的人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对他？反正嘛，他现在也已经进去了，他命窄，正好我可以送你去见他。住手！别动！不许动！警察同志，你们来的正好，他是从犯，他要杀我。同志，不是，我是被冤枉的。警察同志，我能作证，他就是想强奸我。白老板是见义勇为。哦，对，我是见义勇为。到这个时候还敢撒谎？你，嫂子，你没事？王凡，辛苦你了。赵队长，是时候该收网。把他们抓起来！等等，警察同志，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们俩可是好人呐。我的肾不好，我要拿你的肾给我。我的肾不好，我要拿你的肾给我。这回你没话说了吧？老板，你救救我，我都是被他逼的呀！行吧，哥，你算计我啊！彼此带走！别！我会有好报应的。什么哥？我一定会回来找你的。感谢你们的配合，才让我们把罪犯缉拿归案。嫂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时候该告诉你真相了。嫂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们沈家本来是江城的豪门，白海禅是我爸在外面捡回来的孤儿，从小供他读书和吃喝。然而他不但不感恩，还一心想要夺走我家的家产。我跟我爸说了很多次，只不过白海禅太会伪装了，我爸始终没有认清他的真面目。那你为什么又死了那么多任老公？那也是白海禅做的，他想要逼我嫁给他，但是我不喜欢他，所以每当我想结婚或是有人喜欢我的时候，他都会将对方杀掉，然后故意散播是我杀人的谣言，让男人们都不敢接触。原来如此。最后他害死了我爸，夺走了我们家的家产，逼我嫁给他。好在我跟他结婚之前，他突然得了肾病，不能人道，这也算是报应吧。所以他就通过林婉晴拿到我的体检报告，想要割我腰子。没错，是他故意设计了重金求子的陷阱，他想要逼我跟你和林婉晴一样去色诱你，但我不想杀人，所以我一直都在拖延时间。但是呢，他的病拖不起了，所以才沉不住气，故意杀人栽赃给我，走了这么一步险棋。不对，死的是那个算命先生，我是见过他的。
怎么会是他呢？那个算命先生也是白海禅的人，故意忽悠你，挑拨你我的关系和矛盾，借刀杀人。这个白海禅真是太可恶了。还好，现在一切都结束了，恶人也得到了相应的制裁。可是，那你为什么走了又回来了呢？你看，我最后在抱你的时候，在你的口袋里放了一支录音笔，可以监听你们对话。果然，白海禅这个老狐狸沉不住气呀，今晚就要动手。还好我没有走多远，赶回来的及时，不然你的小命就不保了。还好，差点我就再也见不到你了。是你愿意相信我，我才能顺利放下监听器啊。这可能就是好人有好报吧。对不起，嫂子，我以前还怀疑过你。还叫嫂子？那叫什么？叫我曼哥。曼哥。终于啊，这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也可以过上正常人的生活了。这一切都要归功于你，是你在最关键的时刻选择相信我，我很感动。你放心，我会给你一笔钱，够你一辈子衣食无忧了。所以咱们两个也结束了，是吧？也是啊，咱们两个原本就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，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。我走了，你照顾好自己。等等，你可不可以不要走？曼哥，我喜欢你，你喜欢我吗？我只要你一句话。你喜欢我，我当然喜欢你。太好了，我也喜欢你，我们在一起吧。啊，我没有在做梦吧？王凡，你没有做梦，余生请多指教。爸，你看见了吗？我为你报仇了，你在天之灵也可以安息了。叔叔，您放心，我会照顾好曼哥，一辈子对他好的。旁边还有几位前夫哥。是啊。老婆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不知道，我突然觉得很恶心。恶心？你该不会怀上了？啊，这么快就中了呀！哎呀，王凡，你坏死了！你要对我负责。负责。什么？我妈出事了！妈，你说你这么早出院干什么？哎呀，我的病都好了，医生都说我可以出院了。你不知道，天天待在医院里，一股药水味，我受不了。那多巩固巩固总是好的吧？哎呀，早点接妈回家，享享福，不挺好的吗？你这臭小子，还是我这儿媳妇知道疼人，不像你，臭小子，你能娶到曼哥，你就偷着乐吧。呀，曼哥，老婆，你怎么了？这干呕的，不会是怀上了吧？真的？哎呦，这也太好了！快，你坐，快坐。我跟你说啊，臭小子，你以后对曼哥要好一点，否则我可跟你没完。哎呀妈，你好好在这休息啊，妈给你们做饭去。太好了。老婆，让我听听咱俩的孩子说什么呢？我是被冤枉的，放我出去！那个女人，她就是恶魔，你们会后悔